看屋顶上有一个写着食物的字。十五，我们要对着十五的号数，看到了吗？拼上去，十六。看到了，这里有一个十七，这里有个十八，我们现在要找出十七和十八，就是这两个。这此时呢，我们要找出一个 A。A 在哪里呢？